很想再和你行過無數多少深夜裏，追憶過往年歲。米笑聲稱佢2米高，像我老友佢得米4也講過，明天比我更高。知意的聲線像那位天天見面，良宵就似我不捨從前，從這刻總會發現，但在 YouTube 看見像舊日同愉快過的人，無顧慮每日都通宵，很想再和你行過無數多少深夜裏，翻不到昨日，亦能直播再聚，無法回去，純粹開 live 中鬥嘴，彷彿想要從頭，誰都想經歷過，不可以麼，只可懷抱這故事裏，在最後快樂那一頁，入夜總想起我最初，18歲老友深宵每晚7個，在機房裏唱歌。今天的工作又再拖，都不見面，時間就快過，這些年來從未有一次會面。